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爱上听书。我们相信听书学习是对自己最好的投资。在这里，无论是扩展知识、提升技能，还是寻找灵感，通过聆听书籍，您将开启一段奇妙的成长之旅。别忘了订阅与点赞，并与你身边的朋友们分享，让更多人一起感受听书的魅力。祝大家听书愉快。本期内容我们来说说首因效应，让初见你的人也对你倾心。首因效应通俗地说就是第一印象对人产生的影响。心理学研究发现，与人初次见面45秒钟内就能产生第一印象，而且这种印象往往先入为主，对一个人在他人心目中的地位能产生较强的影响，且极不容易改变。这就是为什么好多人提到一个名字，首先会想起一个模糊的印象。这个印象掺杂着对对方的好恶，很可能与现实不符，但除非长时间持续接触，否则你根本无力改变它。心理学家曾就此现象做过一个实验，把若干人分为甲乙两组，让他们看同一张照片，然后对甲组表明他是一个罪犯，对乙组则表明这是一位德高望重的科学家，让被试者根据照片上人的外貌特征来分析他的性格。结果，同样深陷的眼睛、深沉的目光，被甲组评为藏着险恶用心，被乙组评为思维深邃；同样高耸的额头，被甲组分析为死不悔改的决心，被乙组分析为上下而求索的坚定意志。可见，人们深受心理定势的影响。如果人们第一印象对此人有好感，在以后的了解中也会挖掘对方的美好品质。如果第一印象就厌恶对方，则会在继续的交往中验证其恶劣的品格。哪些外部特征影响第一印象的产生呢？心理学家认为，第一印象主要受一个人的性别、年龄、体态、衣着、姿势、谈吐、面部表情等外部特征影响，还会受个人资料和权威人物的评价影响。比如，在面试中，不论他们学业如何，名牌大学的毕业生会比普通大学的毕业生更受重视，更有竞争力。首因效应还是一种优先效应。在快节奏的现代生活中，人们没有时间去了解与自己接触的每个人，自然更不会浪费时间去了解一个留给他厌恶印象的人。每个人在第一次进入某个场合时，都应该保证自己的形象鲜明立体，给人留下完整、清晰、美好的第一印象。这就要求人们借助高品位的着装、得体的妆容、优雅的举止、风趣的谈吐、怡然自得的微笑等手段，来给别人留下美好的第一印象。在面试、初入公司、宴会等初次交往的场合，更应该将自己最鲜活光彩的一面呈现给陌生的朋友。在着装上更是不可马虎，因为在开口之前，服装就是你的形象符号，通过它可以看出你的性格、品味等。服饰一定要得体，除了非常正式的场合，没有必要过于庄重，否则反而显得见识浅薄。在某著名学府或大公司学习工作过的经历，某权威人士的好评或推荐等，都可以为你的第一印象加分。当然，对于研究生或者著名学府的学生，人们会把更多注意力放在其真才实学上。除外部印象外，还会给予其更多的审视和考验。因为一桩意外，王浩进入面试办公室的时候，本来其貌不扬的形象变得更加邋遢，但无奈在别人面前整理形象更是不礼貌不雅的，他只好硬着头皮走进了办公室。主考官看到他这个形象，本想直接淘汰，但考虑他著名大学毕业的背景，决定再观察一会儿。只见他镇静自若地拉开椅子坐下，然后用真诚而歉意的语气说：“我太冒失了，请容我自我介绍一下。”
看到他毫不扭捏又自信的神态，主考官决定给他机会，然后问了他几个专业性比较强的问题。王浩回答得头头是道。这时候主考官已经对他产生了好感，并问：我能问问你为什么搞得这么狼狈吗？王浩呢，坦然解释了意外的经过。经过一番谈论，主考官看到了他非凡的镇静和应变能力，主动留下了他。每个人都希望给人留下美好的第一印象，但意外随时都可能发生。衣服可能因为不小心碰撞而洒上水，事物可能不小心破裂，鞋子会蒙上灰尘，你还不自知。这时候就要依靠优雅的举止和镇静自若的神态来赢得别人的好感，那么这时候意外就会变成你的优势。最后我们来说说首因效应有关的心理应用。一、得体的服饰，优雅的举止会给人留下美好的第一印象。二、发生意外一定要镇静，镇静而机智的解决方式可以让人忽略形象的损失。三、首次进入社交场合，最好能够得到主人的介绍，不能仅凭第一印象妄加判断，以避免第一印象带来错觉，误交奸人。应秉持路遥知马力，日久见人心的原则，理智交友，不要仅凭第一面的喜恶来决定，以免错过很多朋友。静音效应，更多相处换来更多新印象。静音效应是心理学上的一个概念，即在人际交往的过程中，对他人最近最新的认识往往占据主体地位。与首次见面时间间隔越长，静音效应就会越明显。想一想，你对远去的朋友最深刻的印象是不是他摆手离开的那一刻呢？分手的男女朋友，记忆是不是停留在最后一次的争吵？即使好的跟一个人似的闺蜜，也会因为近一次的争吵而冷漠生疏，甚至怨恨对方。德高望重的大师，是不是因为一次流言诋毁而使得人们议论纷纷呢？这表明，如果最近的表现不好，以前的努力也会被大大的稀释。一次战败会让自己以往的功绩全部灰飞烟灭，一次犯错也会让自己所有的努力付之流水，一次争吵可能把友谊变成仇恨。与人交往中，如果不能够给人留下鲜明深刻的第一印象，那么不妨利用静音效应，跟对方多多接触，让对方一点一滴感受你的诚意和美好，这样也能够扭转他人对你的不良印象。这种扭转过程是非常漫长的，需要慢慢的渗入，在跟对方达到一定熟悉程度之前，最好不要放弃，更不要惹恼对方，否则极可能失去一个朋友，使原本的努力也化为泡影。心理学研究还表明，在人与人交往的初期，首因效应的作用更明显，但彼此熟悉以后，静音效应的作用逐渐显现出来。和陌生人交往，最好能够给对方留下良好的第一印象，起码不要引起他人的厌恶，否则别人很可能把你拉进黑名单，更多的纠缠只能让你显得更讨厌。如果对方对你印象很差，不妨让自己在对方的目光中消失一段时间，然后以崭新的姿态出现，这样更容易得到对方好感。如果对方不是那么厌恶你，只是印象不太好，就可以尝试慢慢和他交往，时间长了就会让他逐渐忘记不良的第一印象。对他人最新最近的认识往往会占据主体地位，人们对你的认识也是逐渐改变的。只要有足够的时间，你的优点和缺陷会一一呈现在对方眼中，但最好不要和他人发生冲突，否则损失的永远是你自己。和老朋友之间更是如此。当自己情绪不定或者与他人发生矛盾时，最好不要陷入争吵，一定要等到心平气和时，再处理人际间的纷争或者难处理的事情。古往今来，
很多名人都特别会利用静音效应。曾国藩镇压太平天国时，曾一直处于劣势，吃了不少败仗。然而他在给朝廷上报的奏折中，技巧性地写道：湘军屡败屡战，生生将一个败军之将扭转为英勇作战、百折不挠的英雄。他并没有撒谎，只是利用一点小技巧，让可能到来的震怒变成了对他忠心可嘉的表彰。生活中也是这样，一段话的中心部分往往被人忘记，而最后的结尾部分却更容易让人记忆深刻。所以，如果想要批评一个人，不妨在后面加上对他所做努力的肯定，这样呢，就可以消除批评带来的负面情绪，缓解两个人的对立关系。比如，在一段严厉的批评后面加上一句：不要难过，错误只是偶尔的，你还是非常有希望的，就可以鼓励对方，消除隔阂。当然，静音效应虽然决定了最清晰、最深刻的印象，但这并不一定是最正确的。所以，我们没有必要为了一次的误会或矛盾而否定对方的所有努力，一定要在心平气和的状态下做出决定。最后，我们来总结一下静音效应的心理应用。一，不要轻易和他人产生矛盾，否则多年的友谊也会毁于一旦。二，如果留给别人不好的第一印象，不要放弃，慢慢和他熟悉起来，静音效应就会渐渐起作用，最终扭转别人对你的印象。第三，严厉的批评之后一定要有安慰或者赞扬之语。四，当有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要同时公布的时候，最好先公布坏消息。费斯诺定理，听取别人的，说出自己的。希腊哲人大多讨厌饶舌之徒，而喜欢谦虚倾听的人。卡隆曾说过这样一句话：不要让你的舌头超过你的思想。英国航空公司总裁费斯诺提出了费斯诺定理：人有2只耳朵，却只有1张嘴，这意味着人应该多听少讲。倾听是沟通的基础，别人乐意向你倾诉，说明他信任你。乐意倾听才能了解他人，保证畅通的沟通。倾听是成功交往的最优策略，是打开他人心灵之门的钥匙。成功交谈的秘密在哪里呢？著名学者查理·艾略特说：一点秘密也没有，专心致志地听人讲话是最重要的，什么也比不上注意听更能表达对谈话人的恭维了。在交往的过程中，你会发现每个人都希望可以兴致勃勃地讲出自己的旅游经历、感兴趣的运动、某次成功的历程。越是平凡的人，越是愿意表达或者吹嘘。这是因为每个人都希望得到别人的尊重和重视，而人们都认为说是实现这一目标的手段。其实不然，既然每个人都有倾诉的欲望，那么听才是实现人际交往的最好手段。卡耐基说，对和你谈话的那个人来说，他的需要和他自己的事情永远比你的重要得多。在他的生活中，他要是牙疼，要比发生天灾导致数百万人伤亡的事情还要重大。他对自己头上小疮的在意，要比对一起大地震的关注还要多。愿意倾听别人的谈话，善于倾听别人的意见，是对他人的一种重视，同时还能够赢得他人的尊重。每个人都需要别人的认同和尊重。好的倾听态度是对别人的一种认可，是一种让人最舒服的恭维方式。每个人都会喜欢专心致志听自己说话的人。职场新人小李是个不太善于言辞的人，他给大家的印象是沉默寡言，但往往一语中的，很受大家的尊敬。一次聚会中，他被引荐给了热情的女主人，他不善于应付这种场面，只得庸俗地先赞美女主人的美丽。这时呢，
这位风情万种的女主人下意识地摸了一下耳朵。小李立刻注意到，原来她的蓝宝石耳坠非常特别，立刻说：尤其是这对耳坠非常特别，不是在国内买的吧？这马上引起了女主人的谈心。原来这对耳坠是女主人留学时购买的，继而谈起了她留学时的趣事。小李一边倾听，一边询问几个能够引起对方谈性的话题，果然赢得了女主人的好感。可见，虚心倾听对方的讲话，可以获得对方好感，并提高对方讲话的兴致。一个人愿意向你倾诉，表明他对你有一定程度的信任。同时，如果一个人愿意听你诉说，你常常很难拒绝他的要求。倾听是沟通的基础，能够将别人的话听到心里，且为对方保守秘密的人，别人会给予你最大的信任和尊重。同时，倾听不同的意见还有益于自身的改进。人们常常说，兼听则明，偏听则暗，就是要求人们应该听取各方面意见，不要偏听偏信，更不要固执己见。倾听还是了解一个人的重要途径，了解了对方的心思、兴趣爱好、原则观念，才能够在谈话中投其所好，不触碰对方的禁忌，更快打开他的内心。一个人的语言和内心往往是相互映射的，通过他的谈话往往能够窥见他的内心，更容易和一个人发生精神层面的交流。这样产生的友情必然不会是泛泛之交，双方都能够从交往中得到更多益处。倾听也是要讲求艺术的，心不在焉的听和似是而非的敷衍，只会让对方认为你心机重重或者另有所图。很多时候，人们并不要求你给出一个解决方案，或者能对事情有多大帮助，只是希望把心里话倾诉出来，减轻内心的负担而已。最后，我们来总结一下费斯诺定理的心理应用。一、倾听一定要真诚。如果一边想着晚上回家做什么饭，一边听别人的谈话，是达不到应有的效果的。二、要一边倾听一边思考。很多时候，谈话都是有言外之意的，尤其在一些重要的交际场合。三、一味倾听往往会被人认为态度敷衍，应该对对方的话题有一定的回应，比如重复对方的一句话，或者用更简明的语言把对方的话解释出来，这都更能引起惺惺相惜之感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，感谢收听，别忘了点赞跟订阅，还有分享给你们的朋友听，谢谢，我们下期见。